问龙哥，龙哥说又不南京世界了。顶多就一个寝室，你俩又他就在我旁边。我这个啥？他跟我说件事儿，龙哥说有一天那个，就是你问他给人家骑，我上面是假期，然后上下铺。对，然后那个龙哥上面是房车。然后说那个骑回来谈心，还他们要不睡觉吧，是有这事儿。因为他们特别爱谈心。他说4点半开始谈心，反正都不行了，后来。就是在客厅他们谈了一轮了，然后那个回来的时候我们刚谈了，然后说那个佳琪回来了，佳琪说是这样的，我们知道你谈心了，然后然后就聊了，我们在里边感触很多。咱哥哥们也是愿意。